位于北京昌明的明13陵啊，是世界文化遗产，也是北京最有名的旅游胜地。在13座皇陵当中啊，引人注目的当属万历皇帝的定陵。为什么？因为它是迄今为止中国考古学家主动发掘的唯一一座帝王陵寝。大家可以深入到地宫当中啊，一探究竟。那么定陵发掘的背后到底有哪些鲜为人知的故事呢？大家好，现在我所在的位置呢，是位于北京昌平地区的明13陵的定陵。那么在这里埋葬的是明朝的万历皇帝及其他的2位皇后。从1956年的5月，关于定陵的发掘工作开始，一直到1958年的7月底，发掘工作才基本结束。那么今天我们再来回顾这60多年前的往事，我们发现其实当时发掘的对象并不是定陵，而是长陵，也就是永乐大帝的陵寝。那么永乐大帝的陵寝呢，现在是明13陵里规模最大也是最完整的一座陵寝。那么最后为什么改发掘定陵了呢？据说当年历史学家和考古学家申请发掘的明成祖永乐大帝朱棣的陵墓长陵，当时身为长陵发掘委员会委员的考古学家夏奈负责发掘的具体技术指导。他让学生赵启昌做前期调研。赵启昌当时去长陵时正好赶上下大雪，赵启昌带着探工在长陵转了2、3天，也没有找到可供发掘的线索。最后专家们几经商讨，觉得发掘长陵的技术条件还不够成熟，决定先试掘朱棣的大儿子明仁宗朱高炽的献陵，等积累经验再发掘长陵。然而还没有挖掘献陵，专家们又有了不同的看法。因为朱高炽47岁才继承大位，但仅当了10个月皇帝就死了。由于在位时间太短，陵墓也不可能太大，专家由此觉得挖掘献陵意义不大。经过几番讨论之后，最终把目光移到了定陵上。根据参与这项发掘工作的当事人回忆，当时决定发掘定陵的原因有2个。一方面，定陵是13陵中营建年代较晚的一个，地面建筑保存得比较完整，将来修复起来也容易些。另一方面，万历是明朝统治时间最长的一个，做了48年的皇帝，陵墓中保存的文物史料可能会多一些。好，我们知道啊，定陵是万历皇帝朱翊钧和他的2个皇后的陵墓，也是迄今为止呢明13陵当中唯一被发掘，也是所有中国皇帝的这个陵墓当中啊被发掘的陵墓。那么定陵发掘的前后都有哪些故事？这些谜团怎样破解？我们今天啊节目请到了北京金牌读书物推荐人崔代远先生，跟您一起来探秘啊！欢迎崔老师。观众朋友们好，我是崔代远。崔代远，北京读书形象大使，北京金牌阅读推广人。好，首先问一下崔老师啊，一开始呢，咱们其实申请发掘的是这个永乐皇帝的陵墓，怎么最后这个都挖到了万历皇帝了呢？哦，他这件事儿啊，这个开发13陵呢，应该说是有组织了，由历史学家、考古学家主动挖掘的唯一的一个陵。最早定的是什么呢？最早定的呢是长陵，因为长陵呢，大家知道是永乐迁都以后在13陵修的第一个陵墓啊。永乐皇帝呢，他经过14年迁都到北京，而且呢13陵选址当时是他选的啊，是这么一回事儿。后来呢，当时已经这考古队啊在长陵那儿转，包括说这个考虑是怎么一个发掘的过程。问题这个科学的发掘不能像盗墓一样说给它炸了是吧？又不是说这个盗墓贼说咱们拿那个洛阳铲咱们铲就下去，不是，他得找到口啊，得有这种保护的措施啊。可是怎么找呢？也找不着。那么于是呢就想了第2个办法，说找一个呀离他最近，无论从距离上离他最近，离时间上也是最近，就找了另一个陵叫献陵。献陵是什么人呢？是永乐的儿子的，他的一个陵墓，因为从时间上来讲最近，而且呢地理位置也最近，说应该这2个陵啊结构差不多。你想想啊，
建筑时间差不多嘛，是吧？哎，这么一考虑，结果呢，这县令呢也是转了好几圈啊，什么也没找着，没找着线索。这会儿呢就已经进入一个僵局了。哎，可巧这件事可巧呢，就在这个时候啊，这一个考古学家呀，就是很偶然的拿望远镜啊，挨边上看见什么了呢？看见前面那一城墙上的有一洞，他就想啊，当时老百姓啊就说啊，也不是一个什么什么陵，说那儿有一洞。啊，这个洞呢，当时土匪啊逮了人啊，就藏在洞里。还有土匪啊藏这个什么金银财宝啊，藏这洞里，是这么个洞。他就忽然想说，这个洞是不是跟这个陵有关系？结果他就真找着这个洞了。这个洞是哪个陵的呢？就是咱们今天要说的这个定陵的洞。所以这么着就确定了开发定陵了。这个万历皇帝他是一个什么样的皇帝？定陵有什么特点？这万历皇帝啊，这么说吧，他有几大特点。一个特点呢，他是明王朝在位时间最长的皇帝，在位最久，48年。他10岁就继了帝位。你想想啊，基本上就是这一生啊都在当皇上。这是一个特点。那么第二个特点呢，他是这个历史上有这么一件事啊，他大概30年不上朝。那特别有意思。他在后面的30年不上朝啊，就不上朝。这就各种说法了。有的人说啊，他在后宫啊，就这什么呀，吃喝玩乐啊，就酒色财气，就干这个。那是不是呢？后面呢，咱们待会儿可以呢给大家讲。那开发了这座陵呢，对这件事啊也有一个揭秘的一个作用啊。包括他不上朝，它有很多原因。你比如说吧，它实际是对明朝的这个文官制度的一种抗争，因为明朝的制度很复杂，它有文官制度，还有言官制度，就是这个当时这个官啊，可以给皇上随便的提意见啊，沾边的不沾边的，靠谱的不靠谱的，随便说。明朝是有这么一个制度的。哎，这个他对这个言官制度实际也是一种抗争，就我根本不上朝，你们有什么意见怎么提啊，是吧？还有呢，他怎么说呢？其实呢，这永乐皇帝，你拿现在的看法吧，他不上朝不代表不理政，这是2个概念。为什么呢？因为明朝有很多重要的事儿是在他的这个管理时间发生的。你比如说，最有名的叫3大征啊，征西北、征西南、抗倭，这是在他的时间啊。还有你比如利玛窦来到中国啊，都是他接见的。就是中国跟西方最早的这种交流，这种传教士来啊，对啊，所以永乐皇帝呢是一个很神奇的皇帝，咱不知道后来给他定名为叫神宗是吧？神宗是不是觉得很神奇啊？这咱们只能是现代人揣测了。是，那他的这个陵墓是不是也很神奇啊？这个陵墓也很神奇。这个陵墓呢，应该从面积上来讲是仅次于长陵的因为他在位时间很长嘛，所以相对来说他的资料也比较全。就是能查到很多的文献资料啊，包括历史资料，甚至有一些个民间传说呀，等等，所以最后呢，决定开发的是这座陵。之前我们说过啊，找到了金刚墙，就意味着找到了地宫大门，而只要拆掉金刚墙，定陵地宫之谜就随之破解。但是，要想启动这把打开定陵大门的钥匙，似乎没那么简单。考古队员又迎来了新的难题。只要拆除金刚墙，定陵地宫之谜就要破解了。而这时，队员们却开始迟疑起来。原来，关于帝王陵寝地宫的种种传说，在队员们中间已经流传开来。明朝灭亡300多年，窥伺定陵地宫宝藏者众多，但从未有哪个盗墓者敢于铤而走险。这都与地宫传说的暗器机关密切相关。在传说中，从入口到地宫，道道有机关，飞刀、暗箭、毒气、陷阱等防不胜防。一旦有人闯入，这些机关就会立即启动，闯入者必死无疑。这些传说如今看来自然是不足为信，然而在60多年前的几十位考古队员看来，却如同一只拦路虎。1957年的一天，当考古队长赵其昌站在梯子上，从金刚墙上抽开第一块城砖的时候，只听“噗”的一声闷响，一股黑色浓雾瞬间从洞中喷射而出。难道是毒气不成？
一股霉烂潮湿的气味顿时弥漫开来。过了一会儿，这团雾气由黑变白，气味也没那么浓了。当金刚墙被打开一个洞口后，有人提议找条狗先放进去探路，没成想找来的狗胆小，怎么也不肯进去。这时又有人提议干脆抓只鸡放进去，鸡不会瞎跑，也不会弄坏地宫文物。好主意！考古队员孙献宝立即从村里买来一只活蹦乱跳的大公鸡，拴上绳子放进洞里。过了一阵子，把鸡拉回来养了1个礼拜后，人们看这只公鸡还能照常打鸣，所谓的毒气传说不攻自破。考古队员们悬着的心也终于落地了。好，我们青年探秘者继续来探秘啊！现在我们这个探探这个地宫是吧？刚才这短片其实非常有意思啊，我们队员们当时也非常有智慧，这个先放一只鸡进去看一看，有没有毒气啊？万一有毒气呢，鸡是吧就这个牺牲了嘛。但是好在那个大公鸡还活蹦乱跳的，也是说明毒气说啊就不攻自破了啊。那么当时指的这个毒气，刚才这个描述啊，说一团那个雾气，什么由黑变白啊，由白变，这到底是什么样的气体呢？是这样的啊，咱们根据民间传说呀，说这个皇帝的墓室里头啊，都有各种的毒气，是吧？各种的什么这个暗器，什么飞刀之类的，咱们看电影老这么演嘛，就怕防止这个被盗嘛，是这样啊。那么当时呢，这个发掘工人啊，包括这些工作者啊，也是有这种担心的，哎。而且呢，最有意思是什么呀？他打开了这几块砖以后，确实有这种黑色污浊的气体就冲了出来。其实这个气体并不是毒气，它是什么呢？它是这么好几百年在这个地宫里头形成的这种腐败的气体。因为这地宫里头它有木头。你比如说吧，这个灵柩进去，它这是大石头的东西啊，包括这些东西搬进去，它得走的拿那个木条子做的这个一道一道的，哎，走的这个道，然后进去。这就有点像那个咱们过去火车枕木的那个感觉，这么进去的。还有呢，它那里头有很多祭品，你比如说它有这种成缸的香油，这样，然后呢，它经过这么多年的腐败变质，是吧？包括里头你想那么湿，是吧？它实际上是这些霉变的气体出来了，哎，以为是毒气呢。包括这个大公鸡啊，怎么讲呢？就我查的资料啊，它也有好几种说法。一种说法呢是什么呢？说啊，这当时啊，这个工作者呀，为了防止这毒气，把这鸡呢活的扔进去，哎，看看这鸡啊活着没有？你要叫唤它就还活着，是不是？那就证明没有什么问题。当年考古队长赵其昌第一个进入了金刚墙，他弓着身，谨慎小心地观察着周围，试探着迈出了第一步。在确认安全之后，队员们随之陆续进入了金刚墙内，眼看就要进入地宫，成功就在眼前。然而最后一道关卡再次让所有人犯了难。1957年，定陵发掘考古队的成员们陆续进入金刚墙内，在长方形的墓道里摸索前进。地宫大门，有人突然喊道。大家顺着手电光照的方向望去，历经1年多寻找的地宫大门，此刻完全暴露在考古队员的眼前。这是一座由2扇汉白玉做成的石门，重量大约有14吨。历经300多年，石门仍旧晶莹如雪。考古队员们用力去推，大门纹丝不动。从门缝朝里看去，只见里面黑黢黢的一片，唯一可见的是一块竖着的石条，将大门死死顶住。这块竖着的石条被称为自来石，据说自来石是古代帝王陵寝常用的封门防盗设计。从定陵的发掘情形来看，自来石的设计思路是在地宫石门之后挖一个石槽，把一个长形板状石立于石槽里，等门封闭之后，立于槽中的自来石呈倾斜状插入2扇门的缝隙之间，门被顶住，外人从而难以开启。1956年，当考古队员发掘定陵地宫，面对第一道石门后面的自来石时，最初无计可施。经过一番调查思考，
人们终于从一本古书中发现了叫做拐钉钥匙的开启工具。所谓拐钉钥匙这种工具，是将一根系着绳子的铁丝弯成圆环，从门缝中伸进去，把自来石套住，同时把竹板从门缝里伸进自来石的上端。接着人们一边拉住石条，一边推石门，这样石条被逐渐顶开，门缝也会越推越宽。当门缝大的可以钻进一个人时，考古队里年龄最小、个子最矮的队员孙宪宝侧着身子就钻了进去，一把抱住立起的石条，门缝开得更大些，又有人进去，一起将石条搬到旁边，人们再继续推门。就这样，14吨重的定陵地宫大门终于缓缓开启，这座深藏300多年的帝王陵寝最终得以展现在世人面前。好，我们接着探秘。刚才这个短片当中啊，提到了一种特殊的钥匙，叫拐钉钥匙。这种钥匙呢，据说在打开封门的过程当中起到了不可替代的关键性作用。那么得问问崔老师了，这个拐钉钥匙它到底是一种什么样的神奇的工具啊？一开始啊，说这个门怎么开呢？是吧？啊，怎么开呢？有一个历史学家就想到啊，当时葬崇祯的时候，因为崇祯没有墓嘛，是打开了他一个妃子的陵墓，哎，这么着把他又给搁进去了。那怎么打开的呢？说有一个特殊的设备，叫拐钉钥匙。那么其中呢，有这么一位这个学者呀，说这拐钉钥匙是什么呀？就是一个铁棍儿啊，你可以理解成一个钢钎子啊。然后呢，前面呢弄成一半勺形，哎，然后中间有一个棍儿。因为那个门其实有一大门缝，大概就有30多宽一大门缝，把这个铁棍呢插进去，那半勺形正好卡在那个自来石上头，这么着把它推开。一般的说法是这样的，而且最有意思的是什么呢？这个门不是一面，是7面，一共7面这石头门才到最后的那个搁灵柩的那个地方。7扇是吗？对，一共7扇这个门，7扇门是这样，所以7扇门都是这么打开的。得一道一道，对，一道啊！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啊，一般的文献记载都是像这张图，你看啊，一个这种铁签子，然后这不是吗？前头不做了一个半勺形的吗？卡住了这个石头吗？之后你可以理解成一推，它不就起来了吗？能理解吧？然后门不就可以打开了吗？是这样的。那么很多文字资料都是这么画的。文字也是这么描述的，但是我看了一个50年代，当时咱们拍的纪录片，不是这样的。50年代的纪录片是怎么开的呢？我仔细看了，他是拿一个铁丝围了一个圈儿，进去以后呢，把这块石头套上，之后拿一个木棍那么一杵，他为什么套上呢？就是怕这块石头摔碎。OK， 能理解吧？明白了。就等于是呢一杵，然后慢慢顺，它就能够很平滑的倒下啊，对，放倒。哎，纪录片里头是这么演的。对于考古学家来说啊，他们发掘陵墓最在乎的其实不是埋藏了多少金银珠宝，而在另外2样东西。一个是可以证明墓主人身份的文字，你比如说啊墓志铭，还有呢就是墓主人的尸身的情况。定陵发掘让考古界惊喜或者说震动的是，通过这次发掘，一个天大的秘密被发现了，那就是皇帝死后的葬式，也就是皇帝的尸身呢，在棺椁内摆放的姿态。当时，考古队员发现万历皇帝的尸骨放置在一条锦被上，锦被两边上折盖住尸体，尸体头朝西，脚朝东，仰卧，肌肉已经腐烂，仅剩骨架，面朝上，头顶微向右偏，右臂向上弯曲，手放在头右侧，左臂下垂，略向内弯，手放在腹部，手中拿念珠一串，右腿稍弯曲，左腿直伸，两脚向外撇开。之所以说万历皇帝的尸骨姿态暴露出了一个天大的秘密，是因为帝王棺椁内尸体摆放姿势是一个千古之谜。随着定陵考古发掘，这个天大的秘密被揭开了，填补了一个历史空白。二是因为万历皇帝的姿势太怪异了，与传统的所谓养生直肢葬完全不符，
其包含的信息也应该是深奥的。为何万历皇帝在棺椁内会趋之侧卧？有专家大胆推断，认为这种侧卧式其实叫北斗七星葬式。从骨架情况看，身体侧卧，双腿微曲，如睡眠状，身体形状非常像天上的北斗七星。在过去，北斗七星被认为是吉星，指向正北，位于天空中心。封建帝王一直认为自己是上天派到人间的主宰，所以过去都称皇帝为真龙天子。那么皇帝死了就是升天，所以依照这样的观念，万历皇帝怪异的侧卧葬式似乎也就真相大白了。好，青年探秘者，我们接着探秘。现在要说一个最重要的秘密了，就是这个万历皇帝啊，他在这个陵寝里面的这个姿势为什么这么奇怪啊？不是我们传统意义上的叫仰身直肢葬，而是采取一种侧卧的这么一种方式。崔老师该如何解开这个谜团？这个事儿可以说就是这次发掘的一个成果，揭开了很多历史的谜团。它不但是这种叫侧卧，你看一个腿还弯着，而且发现他一腿长一腿短。他这个人呢，从骨头上来看，两条腿不一样长。那么这件事为什么呢？那么在史书上记载啊，万历不是将近30年不上朝吗？很多大臣就给他提意见啊，说你为什么不上朝啊？说你为什么不勤政啊？是吧？你总得这个接见大臣吧？他说什么呢？说我腿疼，我有腿疾，我走不了路。那么后来呢，大臣就以为啊，说他在托辞啊，找一些个理由啊，说什么呢？他这个酒色财气无所不沾，是吧？是这样，所以呢不出来。那么后来看了他这个骨架呢，证明他确实一腿长一腿短。真的腿有病，而且是什么呢？是那种走不了路的那种，就是说很严重。你想想，他这个腿如果到这种程度，他能上朝吗？是不是？而且他那个姿势摆的也很痛苦。说实在的，就整个这个人呢，骨架都已经变形了，包括你看他脊椎骨是弯的，看见没看见？所以呢，他拿现在话说吧，是一个罗锅。罗锅一腿长一腿短，它是这么的一种这个姿势，所以呢，这个可以说啊，从一个侧面解释了他为什么长达30年不上朝。它是有它具体的原因的。青年探秘者永远对未知保持好奇。大家好，我是罗旭。坐落于北京市昌平区的明13陵是世界文化遗产，也被认为是中国乃至世界现存规模最大、帝后陵寝最多的一处皇陵建筑群。不过呢，鲜有人知，在远离13陵的北京西山海淀区的玉泉山北路金山口，也有一座皇陵赫然屹立啊！它被一些历史学家称为北京的明14陵。那么，这座失落在荒野的皇陵究竟埋葬的是明朝哪位皇帝？这位皇帝为何又飘零在外，没能归葬于祖先选择的万年极地呢？坐落于北京西山的景泰陵，埋葬着明朝第7位皇帝景泰帝朱祁钰。朱祁钰是明宣宗朱瞻基的次子，明英宗朱祁镇的弟弟。他的在位时间是公元1449年到1457年。这座陵寝根据他的年号景泰而名为景泰陵。景泰陵整体规模不大，有3进院落，陵门外参天松柏夹道，陵区还保留着御碑亭、宝城以及享殿的前门，其中的陵门已在早年间损毁。陵门内就是第1进院落，现如今只残存碑亭，其他建筑荡然无存。碑亭往北大约20米，便是享殿前门。这里的享殿大致等同于明13陵各陵中的灵恩殿，是祭祀的主要场所。进入享殿前门，便是第2院落。可惜第2进院落中最重要的主体建筑享殿早已无存。享殿之后有一道土墙，中间为门，由此进入第3进院落，便是墓冢区。不难发现，景泰帝的墓冢非常的简陋，
与13陵中明朝其他皇帝苍松翠柏围绕的墓中相比，可谓是天壤之别。都是皇帝，为何景泰帝的陵墓如此简陋呢？哎，崔先生，有个问题先得问您。你看这个大屏幕上啊，一张照片，照片比较古旧，但是是一张真实的历史图片，是这个一位德国的女摄影家啊，在上世纪30年代拍摄的。哪儿呢？是咱们西山呢，北京西山有个叫景泰陵的地方。哎，这个景泰陵是怎么回事？它的这个规格啊，您给我们来分析分析。这个景泰陵啊很有意思。你看，咱们都知道明13陵，是不是？明13陵啊，那么就是说13座陵墓了。对。那么其实明朝呢，一共16位皇帝。哎，那还有仨呢？那哎，对了，问题来了，第一位皇帝呢，朱元璋。朱元璋的陵呢在南京这是大家都知道的。对，明孝陵啊。第二位呢叫什么？建文帝。建文帝不知所踪，有的人说他跑海外去了，所以他就没有陵。对啊，那么还有呢，就是这位景泰帝。这位景泰帝呢，他的陵啊就不在13陵，为什么呢？因为历史上管他叫代宗。什么叫代宗呢？就是代替皇帝代替，或者说是一个临时皇帝，替补。翻译成现在就是临时工皇帝，就这么一个。所以他的陵呢，实际上是一个王的一个规制的陵，葬在哪儿呢？葬在西山上。当时明朝的这个亲王啊，跟这个嫔妃他们的这个陵墓群里头，所以你看这个陵啊，你现在这个老照片能够看出来，它这个规制很简单，就不像13陵。13陵大家都知道啊，前头有神道，对，是不是有各种石人石马是吧？是这样的。你看它这个就很简单是吧？这是一套怎么样的这个？首先说呢，这明楼这里头呢应该有一块碑，就咱们老说封碑其实封碑在这里头干嘛呢？首先呢写上这是谁的陵是吧？你总得知道这是谁的陵啊。哎，那么然后呢应该写上他的功绩。是吧？这是一般的这种规制。哎，但是这个殿很有意思啊，只有这个景泰陵啊，它的那个碑呢是反过来的。哎，它的那个碑的那个铭文啊是后人写的。是谁呢？乾隆皇上写的。乾隆皇上对他的评价，因为是乾隆皇上写的，所以给他翻过来了。是这样的。作为明朝的第7位皇帝，明景泰帝朱祁钰为何在死后没能归葬于13陵？这和朱祁钰跌宕起伏的政治生涯密不可分。景泰帝啊，是明宣宗朱瞻基的第2个儿子，在他21岁之前，只是京城中的一位逍遥的王爷，在同父异母的皇帝哥哥明英宗朱祁镇手底下，日子过得还成，有滋有味。但是明英宗正统14年呢，这兄弟俩的命运突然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明朝正统14年，也就是公元1449年7月，蒙古瓦剌部落首领也先以明朝减少赏赐为由，兵分4路进犯内地，其中主力由也先亲自率领奔袭大同。不到23岁的明英宗朱祁镇年轻气盛，在其宠幸的宦官王振的忽悠下，于7月16日率20万大军御驾亲征。由于准备仓促，军心不稳，出师不利，8月14日退至土木堡，也就是今天河北省怀来县东南部，被也先追上包围，并切断水源，最后竟至全军覆没，王振被杀，英宗被俘，史称土木之变。皇帝被俘，朝野上下一片震惊，京城人人自危。此时也先挟持明英宗率部队步步进逼北京，情势万分危急。当时明英宗的儿子太子朱见深只有2岁，关键时刻，明英宗的母亲孙太后决定让明英宗的弟弟成王朱祁钰为监国。朱祁钰之后在9月初6日登基称帝，改元景泰，遥尊明英宗为太上皇。北京保卫战胜利后，瓦剌见从明英宗身上捞不到好处，便想释放他，借此求和。于是被瓦剌俘虏1年之后，明英宗朱祁镇踏上了回乡之路。释放回来的明英宗虽有太上皇的头衔，但从此被软禁在南宫，也就是如今的南池子。这一软禁就是整整7年。7年里，景泰帝不但将南宫大门上锁灌铅，甚至加派锦衣卫严密看管，连食物都只能通过小洞递入。有时候吃穿不足，导致明英宗的原配前皇后
不得不自己亲手做一些纺织品，托人带出去变卖，贴补家用。为了避免有人联络被软禁的太上皇，景泰帝甚至把南宫附近的树木砍伐殆尽，让人无法藏身。就这样，年轻的太上皇明英宗在惊恐不安之中，开始了自己漫长的软禁生涯。这个景泰帝也挺有意思啊。您这皇位是因为哥哥被人家给抓走了，所以呢，您呢即了位。但是这个哥哥回来了，是不是应该还朝于他的这个兄长啊？很显然他没这么做，是吧？当时他是怎么做的呢？是这样的啊，当时呢，这瓦剌呢一想说这皇上也没有用了，那怎么办呢？我把这皇上还给你们，不要了，还给你们干嘛呢？就有两种说法了。有一种认为呢，说没有用了嘛，没有用了，我何必杀他呢？就还给你。还有一种说法呢，说这是阴谋，就为了让你们俩掐，兄弟不和。说你看你这原来这有一皇上，那么呢你把他变成太上皇了，你当皇上了，那我把你这哥哥给你送回去，我看你怎么办。一开始呢，他这弟弟呀，就这朱祁钰啊，就不太希望他哥哥回来啊，别回来了，我这史书上也有好多种说法，有的说呢他根本没接。就是他哥哥回来他都不接。对，有的说呢，说他接了接完了以后呢，直接呢就给送到南宫去了。南宫在哪儿？就现在南池子。我小时候就南池子长大的。现在那不还大庙吗？对，大庙叫普渡寺吗？那就是当时南宫留下来的。接到那儿去了，干嘛呢？就是说呀，你是太上皇啊，你太上皇你就负责好吃好喝，你也不用管什么事了。这国家大事由我来负责啊！他在故宫里，把他哥放在对，他是这么个想法。其实呢，一开始啊，他们这个家族啊是有一个约定的，是什么约定呢？就是说朱祁镇不是当太上皇了吗？对。那么朱祁钰不是变成皇帝了吗？那么但是太子是谁的呀？是朱祁镇的，是明英宗的太子。那也就是说，你这个朱祁钰100年以后，这个家族。这个皇帝位给谁呢？还是给英宗的儿子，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在古代，皇帝他是讲这个一脉相承的，是吧？所以呢，为什么后来这个朱祁镇他也就是默认了这种现状，就是说当太上皇是吧？他也认了。随着朱祁钰的地位渐渐稳固这景泰帝越发不满足了。他不仅要自己做皇帝，而且希望自己的儿子朱见济也能够取代前边的太子朱见深，成为皇位的合法继承人。那么他废立太子的愿望能够实现吗？土木堡之变后，景泰帝登基，同时又立了自己的侄子明英宗之子朱见深为太子。这番用意很明白，大明江山依然是明英宗的，景泰帝只不过是代理执政而已。但哥哥已经被软禁，景泰帝的心思活泛起来。在景泰3年，也就是公元1452年，景泰帝终于废掉了侄子朱见深的皇太子称号，立自己的儿子朱见济为太子。没想到第2年，朱见济就夭折，景泰帝也因此在精神上受到了沉重的打击。景泰8年，也就是公元1457年正月，景泰帝病重，他把武清侯石亨召到病榻前，亲自嘱咐后事。石亨虽然表面上一允诺，但他亲眼看见景泰帝奄奄一息的样子，内心早已经打起了别的主意。石亨告退后，立即派人找到了前府右都督张贝和宦官曹吉祥，告诉2人景泰帝已经不行了，咱们赶紧找后路。石亨和张贝连夜又去找督察院御史徐有贞。正月16晚，徐有贞换上朝服，带人前往当时的太上皇明英宗被软禁的南宫，也就是如今的南池子一带。然而南宫宫门坚固异常，怎么也打不开。石亨派数十人抬着巨大的木头撞门，门没有撞开，门右边的墙反倒先被震塌了一个大洞，众人便从这墙上的破洞中一拥而入。南宫里面，明英宗当时正在读书，听到巨大的撞门声，他心想：完了，这回我命休矣，认为是自个儿的弟弟景泰帝派人来杀自己。谁曾想跑进来的众人一齐跪倒在自己面前，三呼万岁。明英宗才明白过来事情原委。
事不宜迟，徐有贞等人把明英宗推到了龙辇上，匆匆从南池子一带的南宫出来，直奔数百米外的紫禁城东门而去。好，咱们看完短片，接着探秘啊。话说这个景泰帝的哥哥明英宗就朱祁镇啊，半夜听到有人敲门，哎呀，这心下大慌啊，说是大限已到。为什么当时有这种想法？他以为是他弟弟派人来杀他呢。这么一个想法，不曾想呢是人家来接他这个复辟。因为什么呢？其实啊，他并不是说一个皇帝的事儿，他有他的利益集团，就有很多的大臣，应该说是效忠于他的，或者是当时他提拔上来的。是他这些大臣需要他当皇帝，因为如果这么讲吧，当时的事儿是这样的：如果朱祁钰死了，英宗又不能够当皇帝，会是一什么局面呢？会是从外地弄一个藩王回来当皇帝。这件事是他这些大臣都不愿意看到的。因为他们的利益都会受到影响啊。他还能不能当这官说不准了。对，一朝天子一朝臣。对。那么所以呢，这个时候他们就急需干嘛呀？把这个英宗推上皇位。景泰8年，也就是公元1457年正月16的深夜，被软禁长达7年的明英宗朱祁镇的命运发生了变化。朱祁镇坐着龙辇，被大臣簇拥，从如今的南池子急匆匆地奔向了紫禁城的东大门东华门。如果说这一回朱祁镇能顺利地进入紫禁城，那么他重回天子宝座的可能性大大增加。但是我们知道，东华门是皇城禁地，守卫森严，御林军会允许朱祁镇再进宫吗？明英宗一干人等连夜奔向紫禁城的东大门东华门，如事先预料的那样，遇到了守卫的御林军上前阻拦。这时明英宗站了出来，向御林军说明了自个儿太上皇的身份。御林军顿时傻了眼，带头的当机立断，打开大门放明英宗一行进入皇宫，直奔大殿而去。在徐有贞等人的簇拥下，明英宗进入奉天殿，坐上了和自己阔别8年之久的天子宝座。随后敲响钟鼓，召集群臣到来。群臣面面相觑，一时不明白是怎么回事。正在众人犹豫之际，徐有贞站出来大喊：“太上皇复辟了！”朱祁镇对百官宣布道：“景泰帝病重，群臣迎朕复位，你们个人仍担任原来的官职。”众朝臣见此，只好跪倒参拜。明英宗就这样重新成为了大明皇帝，史称夺门之变。而当时的景泰帝正在乾清宫西暖阁梳洗，准备临朝，突然听到前面撞钟擂鼓，惊愕万分。片刻后，宦官兴安回奏说是太上皇复位。景泰帝只连声说：“好，好，好。”然后喘了几口气，就重新回到了床上，面朝墙壁睡下。随后复辟成功的明英宗把弟弟景泰帝软禁在了西内永安宫。1个月后，景泰帝去世，享年30。明英宗下诏指斥他的弟弟不孝、不悌、不仁、不义，遂得章文，神人共愤，废掉他的皇帝名号，赐谥号为立，称成立王，表示景泰帝终身为恶，死不悔改，即以亲王之礼葬入西山。这个时候，人家可是又拿回皇位了拿回皇位之后，别忘了他可是过了7年很寒酸的这个软禁的生活对。那么这个时候，这个一个是兄弟之间的这个关系怎么处理，另外一个这个新老皇帝他对这个弟弟又要怎么办呢？他是这样，他第一件事呢，就是把他的这个弟弟叫朱祁钰又贬为了成王，因为他在这之前他是成王你还是做你的王而且呢，他当时立的那个太子是这样的太子如果立了，即使他死了，他也是有这封号的，对，把这个也撤了而且他这个太子就是刚才咱们讲朱祁钰这个太子，明朝后来所有的皇帝都没有承认过他是太子，是这样的，就等于根本不承认就历史上就抹去了抹去了。那么朱祁钰呢，根据史书记载有2种说法，一种说法他就病死了
啊，因为他本来不就有病吗？死了。哎，后来呢，过了一段时间呢，他就病死了，没多长时间。还有一种说法呢，说是被一个太监害死的。明白了啊，这两种说法都有。好，时间关系呢，我们今天谈到这里，非常感谢北京金牌读书推荐人崔代远先生呢，给我们解开了这么多谜团啊。所以这个明朝这个皇权这些事儿啊，的确是这个错综复杂，这段历史很有意思，大家可以研究啊。谢谢各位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啊，青年探秘者，我们的宗旨呢是对未知保持好奇。今天节目就是这样，明天同一时间